今天是2024年5月，跟着2024年3月11号星期一，往大安501-502北车站第3月台待命，即将发车。第1月台应该是早上加班车往北投的即将到站。不提供载客，142车是早上加班车529-8号。对向北车站第1月台是529-8，不提供载客。早上加班车142车次，抵达北车站第1月台收车。本车有可能是135车次。本车抵达旗岩济阳淡水列车在旗岩站即将发车13车次。对向淡水003-00413车次。站西园吉利华。我这是抵达西岸吉利华。
的时间早上10点。微降弹只要30秒。但早上加班车120就是3.0站。反正即将抵达石牌，不能再要个9牌啊。石牌 station 9牌，3牌，左侧通门。对上北投也要来了，应该是137啊。对向137的是派301站。043、044。号车，明德美铁花家，今天是2024年3月11号。